老大，就我们这实力，谁还敢挑战我们啊？姐姐，好像是那么个道理。要是真的这样，这黑角域可真的太没意思了。这魂天帝又犯什么毛病，居然想一群斗皇挑战你这个斗圣？切，哪里来的鼠辈，居然敢口出狂言说要掌管我们黑角域。哟，还真的有不怕死的，这下子可好玩了。哼，哪来的三个臭鱼懒虾，我才出去一趟，居然就被你们赶在我解宗计划实施之前说要统一黑角域，胆敢抢我未来黑角域霸主的地位，这我解宗可不能忍。什么，血宗的宗主之前不才四星斗皇吗？这何时突破到斗宗了？银老，别多事，这血宗宗主已达斗宗，你我不是他的对手。切，怕什么？有那黑衣前辈在，这血宗怕是要遭殃落。师尊，这么多人聚集在这里，看来这近年妖火残图我们是得不到了。不急不急，我们先看看这一出好戏。你就是血宗宗主？没错，我就是血宗宗主范老。敢问三位是哪方势力，竟敢插手我们黑角域的地盘？姐姐，我们是谁你不必知道，不过在这之前，我倒是想问问你，你是否有个儿子，今天还去了拍卖会。什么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可恶，你敢动我家人。姐姐，我不仅仅动了，而且你的那个宝贝仔仔可是已经没了。这范劳可算是栽了，宝贝儿子都没了。你速速去找回少爷，我不信真的有人敢在黑角域动我血宗的少宗主。这小小的血宗就不劳烦三位大人出手了，就让我金银二老贡献一份力气吧。去吧，只要是办好，武魂天地奖励少不了。金银二老，我劝你们两个不要多管闲事。嘿嘿，范老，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啊，那黑衣前辈可是提前来说过，归顺者生，拒绝者死。哼，就算你们两个一起上又如何，我现在已是斗宗，还会怕你们两个九星斗皇？螳臂挡车，不知天高地厚。嘿嘿，还好有宣护法使用魂族秘法助我突破至了斗宗，否则的话，今日我可打不过这金银二老。宗主，属下打听回来了，少主他确实消失了，整个黑角域都没有少主的消息。你们三个鼠辈到底将我的儿子怎么样了？姐姐，我早已说过你的儿子已经没了。不，我要你们给我儿子陪葬。蝼蚁往往都是会说同样的话，虚无心言，去把这小小的斗宗给我绑了。你是斗圣强者？我的妈呀，我刚刚是什么狗眼，居然没看出来这三人之中居然有一个斗圣，这下子可真的是8BQ 了。很好，虚无心言带着这臭老头，我们去抄了这